A 股收市了，又是一个阴雨天，但是相对来说能在下方各大指数收出长下影，说明下方还是有抵抗力量的。虽然说我们看到指数有长下影，大有这种企稳和姿势，但是我们看到个股之间还是跌得稀里哗啦。但不管怎么样呢，行情始终在向稳的方向发展，这是好事啊。接下来我们来盘点一下市场的两大机会和两大风险。好，我们首先来说一说机会。机会主要是体现在两点，一是大盘掉下来了。所有炒股的或者做投资，我们一定要明白的是，机会一定是跌出来的，风险一定是涨出来的。你像之前指数突突往上涨的过程中，它只会涨出风险，而不会涨出机会来。那现在既然说这种跌下来了，那我们要认识到的是，这个地方它是一个机会。那这种机会它又体现在哪个地方呢？首先体现在指数上面啊，体现在指数上面呢，宏观上来讲 ，A 股这一会儿的这种风险其实没那么大。尽管说我们看到面临着外围市场传导的风险。A 股毕竟隔夜我们看到美股是下跌的，大震荡的，欧洲股市呢直接是崩溃式的不要命的跌法，美国的这个银行板块重挫，硅谷银行破产，签名银行也紧接着有这种破产的这种传闻和被关闭的传闻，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市场自然还是能够守得住了。A 股之所以能够在欧美一片大跌之下，那能够完全的守得住，主要的原因呢还是基于两点。一是因为我们经过了去年一整年持续的这个下跌之后呢，应该说 A 股当下的这种市场这种机会就在哪里呢？就在于原来的这种套住的，基本上现在是锁筹的状态，基本上大家都不卖，锁住现在仓位的这种状态啊，这个筹码动不了。而新进场的这个资金呢，获利盘不多，从这个2900到目前3400点以来呢。我们看到整个市场就是说，从机构端的这个指数上来讲呢，获利盘不重，所以原来的资金卖不动，散户这些卖不动，该卖的卖的差不多了，剩下都是卖不动的，所以是锁仓的状态。而指数目前在当下这个地方底部上来呢，说涨了2波，但大部分呢是机构资金不会轻易的去折腾，因为它进出也不方便，所以保障了 A 股的这种基本盘是稳的。所以我们看到，即便在欧美这种崩溃式的这种走法之下， A 股还能够表现成单针探底。那说明什么问题呢？能够大 V 型的单针探底啊，而且呢持续了整个下午，那就说明下盘是有抄底盘的，是稳的。所以这种地方呢，大的这种机会就来源于市场这个地方啊，本来就已经跌透的情况下，又记住外围的利空，震荡清洗甩人。从成交量的情况来看，也没有出现这种持续放量下跌这种迹象啊，那就说明市场筹码相对来说是吸售的，在这种状态。所以这个地方从大的技术面格局之下，它是一个机会。其次啊，我们来看一看另外一个机会表现在哪里呢？另外一个机会表现在经过了将近1个多星期的一个持续的下跌之后，之间跌速非常快，的时间、速度和幅度都非常快，幅度大，时间快，所以这样子呢是有利于市场完成这种筹码的这种快速的这种清洗和完成筹码的这种快速的这种甩人的。我们知道啊，当市场成交量不够的时候，那么它就要靠这种正常洗筹来凑啊，所以呢。通过60分钟的结构，我们可以发现整个市场这一轮行情它的一个甩的这种幅度力度还是蛮大的。所以呢，昨天能够出现大阴线，能够出大阳线，同时今天盘口上能够出现这么大的一个长下影，那就说明这个地方是有抄底资金存在的。而且从60分钟的结构上来看啊，我们可以看到60分钟结构上面的单针探底还比较明显，同时60分钟的成交量上面啊是属于缩量的这种状态，而且是持续的缩量，那就说明这个阶段它的卖盘并没有那么大。同时从60分钟的指标上来看呢，也接近一轮行情的这个极限点，也就是金叉水平，至少呢60分钟级别的反弹这个地方是有的。技术面来看，我们看到这个机会啊，所以这个地方来说跌得快，后期涨得也会快，至少60分钟级别已经在路上了，所以这个地方是适合抄底的一些机会，这是我们要讲到的一个地方。就从指数端技术面上来讲，另外呢，从板块上来看啊，前2天我们讲到了，尽管说我们看到市场震荡的比较厉害，但是作为我个人来讲，还是不愿意去折腾，还是愿意在地方去扛一扛。主要的因素呢，还是在于我们拿的主要是医药啊、科啊、证券啊这些板块。您看市场尽管是跌的这个梨花带雨，但是这些板块相对来说它有一定的和抗防守性啊。到这一块逆势，然后走3%的大阳啊，为什么在这个位置产生这么大的反弹呢？从半导体的这个技术面我们可以看得到啊，那就不用讲了，对吧？用举国之力去攻关。那技术面上来讲呢，半导体我们讲了无数次啊，这个位置它实际上之前涨的过程中它没有什么涨，存在这种补涨的预期。你看果然大盘不行的过程中啊，你看它出现了这种补涨的这种效应。这也就是为什么在震荡的过程中，我们一直敢于
在这个地方持续持仓的原因，因为你拿的板块都是属于这个相对底部的，有补涨效应的，那就不怕。只要是锁定半导龙头类的品种，那么这种地方黑线已经形成突破结构，成交量开始大幅的底部放量，指标也开始往金叉方向前进。所以不管怎么样，它有一定的防守反击的功能啊。除了半导以外，我们再来看医药医疗这一块，也是属于低点，低到前期低点之后呢，我们看到尽管是行情如此震荡的行情下，那么它的基本盘还是比较扎实的，因为大量资金的底部都在这个区间，它不存在说像 I2 啊、TPT 啊是有这么重的获利砸盘。那像医药这一块刚好也是处于在底部多重底的一个区间，所以这个地方很容易产生一波结构性的反弹。所以不管它怎么震荡，我们都不用理会的原因就在于获利盘不重的地方，它砸盘的力量也不会大啊。那锂电和新能源也是如此，锂电这一块基本上也算是回到前期的低点了。之前呢在高位没跌下来，但是经过了连续2轮的下跌之后呢，锂电也差不多回到双底的这种位置了。所以我们看到锂电也出现了一个大长腿，估计接下来很容易在这些板块的主流板块这种带动下，行情迎来结构性的反弹，这是我们愿意去坚守的原因。尽管跌了20多个点，但是并不可怕。大阳线加长上影，这是从技术面上来讲，它是一个比较抄底好的一个时机。好了，这是市场的这个2大机会，一是技术面的风险不大，二呢是主流这种板块很多都在低位，你像科技、医药、锂电、证券类的都还有一些安全性在这个位置。好了，我们来讲讲风险呢。结合2个消息来讲，一就是注册制呢，全面注册制算是真正的落地了，因为我们看到最近有这个主板注册制的公司已经过会了，那就说明什么问题呢？说明在接下来的2周之内，当下的这种基础之上加10几只新股，而且我看了一下啊，这10几只新股里面还有其中还有几个呢，还属于大项，所以接下来注册制的一个落地，注册制落地之后呢，将开闸至 IPO 的快速，所以这是大家当心的一个地方。A 股当下的这种局面，尽管说我们看到指数持续在往北走了，但是我们可以发现，通过成交量看到啊，是逐渐的稳的状态。所以本轮行情赚指数不赚钱的主要的因素，我相信大家也明白了啊。尽管市场在如此弱的情况下，但是我们的 IPO 还是在增长的，就扩容这端还是在增长的。但是通过近期的走势图，我们可以看见成交量是萎缩的。所以为啥市场大家炒来炒去都是只赚指数不赚钱呢？那主要的因素就在于，是吧？场内的体量，股票的体量在增大，但是资金的体量在减少，所以这就是要求我们注意一个风险，什么风险呢？流动性的风险，就是尽量不要搞那些小散乱弱、亏损股、绩差股，没什么资金在里面待着的那种股票，尽量少碰。从宏观上来讲啊，小盘股、小散乱弱的这类的股票，慢慢的会没有市场。通过创业板近期的走势，我们也看到了，是吧？几乎没有什么流动性。而且呢，基本上这轮行情是完整的打了酱油，但是作为主板市场呢，在持续的创新高，所以我们通过这个趋势可以看得到啊，整个市场资金的大的一个流向是在往蓝筹这边走，往这个白马这个方向去走，因为市场的流动性陷阱越来越大，就这么点存量资金，但是我们的股票越来越多，所以这要求大家就尽量的看清这个大的方向，往绩优类的上去走，这是我们要注意的一个风险啊。另外一个风险呢，就是外围传导性的风险，尽管说市场这个地方有阶段企稳的这种感觉，那是因为在外盘市场上，类似于硅谷银行、签名银行这样的事件还没有持续的扩大。如果签名银行或者说美国的银行股的这种风险和危机持续扩散到全球，那我们还会面临一些传导性的风险。当然，目前来看还是在可控范围内，但是要注意的是，这种传导性的风险大面积蔓延的情况下，我们也做好一些止损策略啊。但目前来看，这种风险还是在可控范围之内。A 股呢，毕竟跟外围市场还是有点不一样的地方啊，因为我们大部分的银行都是属于国有银行，所以蔓延到我们这边的概率不大。加上国外股市本身创了历史新高，它有这样的一个溢出风险，但是本身我们就属于还是在一轮大熊的底部，刚刚冒头的这种状态。我认为没什么，现阶段没什么值得特别可担心的啊。好了，要讲的呢就这些，反正呢机会风险我们也同时跟大家去讲了。总结下来呢，对于当下的行情，如果总结下来就是一句话：倒车击人，跟之前是一样的，记住利空洗盘，不出意外的，本周的后半周将会开始一波60分钟级别的急速拉升的这种反弹，重回3400还是有这个希望的，保持关注，我们一同去见证，别忘了随时点赞。